你若行出去，毋嘛是行入去光明的内面，你也是行出你家己的黑暗，就是主耶稣的天庭内面。你愈行就愈看到，原来主一直伫你的身躯边，伊牵你的手做伙咧行。你就咱来看，原来这条路，我的软弱是主咧扶持我，若无我袂行到这个程度。咱看彼得，当伊看伊主耶稣伫海水面咧行时，伊嘛讲主啊，你若是主，互我行到你的身躯边。但是因为伊看到风影大，看到四围拢是黑暗，伊会惊，惊咧，煞失去信心，沉落去。但是伊真巧，伊无讲沉了扑咧，就落咧水底啊。伊佫会知影讲要落水底进前咧，先甲手举来讲，主啊，我一只救我。伊手紧伸出来，耶稣甲讲啥？小心的啦！虽然耶稣咧甲念，你的信心乃遮细安尼，但是念懵念，耶稣咧手已经甲落掉的。这表示啥物？伊沉落时，耶稣是徛伫身躯边啊。啊，有我伫你边仔咧沉落，是你信心无够，还是伤老气？佮讲是我的大地主安尼。耶稣就徛伊边仔，佮我都沉落去。你会知讲人的信心真正是软弱，人真容易互目睭看会到影响。但是耶稣甲彼得提醒，你沉落时手伸出来，我就已经掠着你啊，就表示啥物？我一直伫你的身躯边，你爱记住，无论以后你做啥物代志。爱记你今日的经验，我永远拢伫你的身躯边，我永远拢准备要抓你的手，甲你救起来。所以你毋通互惊行过，你也互我手抓着你的手，互即个信心充满你，知影我永远做你的倚靠。主永远做咱的倚靠，主永远伫咱的身躯边等咧救咱，等咧帮助咱。所以你嘛互目睭看会惊着，要用信心来行你头前的路。用信心来突破你的惊吓，突破头前的黑暗，突破你所面对的问题。今仔你一天、两天、1年、2年看，到落尾你回头看的时阵，你会一直讲啥物？感谢主，感谢主，感谢主。当彼得去传福音的时，我相信伊嘛一直共传啥物？传伊所发生的一幕。我感谢主，但是主安尼甲我掠条，我有即个经验，我永远拢毋知影原来主甲我掠条。我永远拢毋知影，原来主一直甲我送到伫地。我原来毋知影，我家己信心是遮尔啊软弱，我时刻需要主。若无主，我无法度做遮个代志。所以当彼得做去传福音时，虽然是外邦，虽然真侪攻击，虽然真侪人讲要甲基督徒掠去钉死是假顶，伊伫遮会惊吓威胁下面，伊有愿勇敢去传主的福音，因为伊知影，虽讲伊惊，但是伫面换惊拍败。伊伫囝中间，主伊愿甲伊送到地地，完成上帝所交托互伊的使命。所以彼得已经信主了，伊去传福音的一生，诚做咱真大的激励。无论啥物款的境遇，无论啥物款的环境，无论拄着啥物款的问题，甚至是死亡的威胁，莫惊。基督徒若死会当上天堂，即摆死敢无真好？但是死敢有啥物问题？拢有。唯一是安那，咱对咱的亲人甘愿。基督徒对伊死，还有即款的觉醒。咱只有对亲人的毋甘，毋是死时阵对世间的后悔。所以主耶稣都讲，咱将咱的每一日当做咱的最后一日。当咱困的时，该当用咱今日所做、所面对的、所学习的功课来感谢主，讲主啊，感谢你陪伴我行今日这条路。我今日有真好的见证，有真好的得到，我生命有真丰盛的领受。我嘛得到我的心有平安有喜乐，我嘛祝福我的家庭，祝福我的世界，祝福我的厝边头尾，大家拢因为我信的改变，互因拢真欢喜、真平安，受到真济祝福。你面对你的每一日，才有法度安尼来献上阿谀甲感谢。主耶稣讲，什么时阵你若软弱，什么时阵你倚靠我，你就要勇敢壮胆。但伊是一个囡仔，细汉囡仔，软弱的囡仔，总是伊安那，伊甲众人讲，我真正是倚靠百军耶和华的名，
就因为安尼，伊得到信心，将比搁较悬大的高利亚来拍倒。惊吓就咱亲像高利亚共款，伊虽然悬大，伊虽然关系真大，伊虽然对咱的影响真大，伊虽然互咱压力真大，但是爱伊拢袂确定咱宣告主的名。你软弱时，你求叫主，宣告主，将你的主权降服交主，迄个黑暗就要失败，迄个惊吓就要无去，迄个软弱就要变勇敢壮大。所以，当你愿意交祷时，主就改变你的心，改变你的意念，互你有法度来面对。甚至伫咱信主的过程，真侪人拢捌拄着要洗礼，毋是遮简单的代志。有当人要为着洗礼，祈祷真久，才有法度洗礼。有人拄着真侪真侪，厝内人才同意伊洗礼。有人一路经过真侪代志，伊后来才知影，原来洗礼真重要，真好。每一人洗礼拢有无共款的原因，总是拢共款经历主。若毋是主，咱无法度行到决志迄天；若毋是主，咱的洗礼无法度得到祝福甲改变；若毋是主，咱的性命无法度活出意义甲价值。是因为主，咱得到信仰，才称做是宝贝。咱的得救，才称做是咱通夸口的。咱得救进前，互主安怎带领，咱的一生安怎行的，面对什么款的艰难困苦，甚至有跌倒的时候，才称做咱所夸口。加在过去，随往拄着无好的代志，有无好的见证，无好的行为，但是感谢主，互我用拜伊了，一切拢改变。一个信主的人，夸口伊的软弱，毋是伊掠伊的软弱做盐光，是因为伊信主了，再一切软弱无法度搁填满伊，再着软弱变做是过去的代志，是过去的代志，是过去的代志。所以咱若认真信主，咱若愿意求叫主抓牢主，咱即摆感觉咱的软弱，嘛要成做咱过去的代志。互咱伫明仔载爬来时，咱会感谢主，主啊，感谢你迄天互我受着我的软弱，但是今日你帮助我，所以迄就是我过去的软弱。今日我已经进阶啊，搁进一步来行往人生的道路，进一步来还是信心的功课。我比昨搁较勇敢壮大，我比昨搁较有信心，我比昨搁较有勇气，要来面对你所互我信用的功课。求你继续帮助我，会当我学习功课，精进好的精进，来得到你的祝福，得到你的帮助，互我会当荣光你，得到你救赎的典福气。你有勇敢，你有刚强壮大。我靠主，我靠主，我靠主！你的刚强是亲像咱今日所读的《哥林多后书》12章第12节所讲，咱团是因为团耶稣基督做主，亲像我是因为主伫我内面的我。咱团是团耶稣，毋是团咱家己，因为咱知影伫咱生命得胜。是主，是咱。咱是靠主才会得胜，毋是靠咱家己得胜。咱是靠主生命才会改变，毋是靠咱家己改变。咱是因为抓牢主，将咱较早当作无可能软弱的，今日因为抓牢主，咱一切拢改变。所以从你改变迄刻开始，迄刻时开始，你就会承认讲，我活是主伫我内面的活，是我家己的活。主，你若爱我安怎活，我就安怎活。你爱我行位倒去，做啥物代志？你感觉我做啥物，我袂阁管，有下你啊，有下我的经验，有下我的欢喜啊，拢无重要。你讲，我就去做，因为我知你有我安排，比我家己计划搁较好。因为我知你爱我做的，互我得到祝福，比我家己去做得到搁较侪。基督徒人生就是一个完全学习交托互主来引带人生。你交托偌济？你就得到偌济，你也明白你家己偌济。
你交托愈济，你就愈知影上帝创造你的恩赐是倒，上帝创造你的意义是倒，上帝创造你的性命伫即个社会价值是倒，你就真自然会通过主伫你的活命内面发挥你的性命的光甲价值，诚做正人的祝福。你就袂去看当别人看轻家己，你嘛袂过度自高，感觉我比别人较强。你会看你家己拄啊好，因为你知你的恩赐，知影你的专长是倒，知影你的兴趣是倒，知影你会当做是倒，你会将即个发挥出来，做好，做水，做满，互人认为你的性命通过你的恩赐所发出的光，来看见一个性命的价值。所以咱的性命毋是看别人的，是看你家己。若要看到你家己，只有通过主耶稣做迄面镜，照伫咱的心内，你才有法度真正明白你家己。爱记得，咱若活出主，就活出咱生命意义甲价值。咱若活出咱家己，你就永远搁伫即个世间，伫遐咧等势，伫你的软弱，伫遐咧滑倒假过，你就无法度得到真正对神内面的祝福甲讨伐。那安尼，你感觉你即马有勇敢？刚强的吗？有勇敢吗？看起来勇敢，这时候嘛是有淡薄仔惊吓，淡薄仔信心无够，淡薄仔心淡淡，这拢正常。虽然上帝真清楚甲摩西讲，你着看举起吼，甲徛咧，你甲举起来，我着甲后海滚开。上帝讲啊，足认真诶啦！上帝讲啊，足认真诶。摩西听了嘛，拢听甲足清楚。真正叫你举过去徛遐，讲你举起来，水会滚开，爱信心无？爱啊！爱勇气无？爱啊！心会担当无？嘛是会啊！上帝用阮摩西用啊，带即种无够个信心去徛伫遐，通过伊所做，去经验上帝信心。通过伊一届搁一届照上帝话去做，来安那，互伊的担当、惊吓，甲无完全的信心会当愈来愈坚定，互迄个无完全会当哪来哪少，哪来哪少，伫到完全无去。所以上帝毋是一届互摩西着100%的信心啊，若无伊嘛袂摕管仔拍石盘，就是讲啊，伊嘛是带着伊人无完全的软弱，伫遐咧服侍主，但是主容允伊。来安尼服侍伊，但是通过一届搁一届，上帝甲摩西讲，你着做啥，你着做啥，你着做啥。伊一届一届顺服去做的时阵，伊哪来哪明白是上帝。所以到后尾伊家己受气的时阵，伊嘛知影是伊家己得罪上帝。等于无法度入去迦南地的时阵，伊嘛知影迄是应得，总是甲上帝求啥物，毋是求伊会当入去哦，伊为着啥求？为着缀我伫旷野流浪遮久的百姓。求你怜悯你的百姓，你伫苦难中伸出你大宽的手救助百姓，用这百姓是你用命换的，是你用生命技术换的，是你特别精选要收赐互伊的。而且摩西看到啥？这百姓将来是全世界的祝福。伊无搁看到伊家己啊，伫一届搁一届经验主的时阵，伊看到是上帝要救赎世间人的旨意，伊看到上帝要用这百姓，互所有的人拢明白上帝。做伊所收赐的百姓，伊看见已经是伊家己的生甲死，伊家己有法去入去迦南地后，伊看到是完全上帝的心。上帝嘛是通过安尼，伫一届一届信心的工作时，爱来不断来洗净咱家己的腰皮，消除咱的软弱、惊吓，互咱的信心是哪来哪坚固，哪来哪坚固来起造伫上帝真理的这个盘顶。互咱会当勇敢行出主所应允咱信仰甲技术，伫咱信伊的名、奉伊的名、甲求叫伊的名中间。约书亚缀摩西一世人，上帝甲我约书亚学习即个信心的功课。约书亚要带遮个百姓要过约旦河，伊嘛会惊，参伊的老师摩西共款，总是伊的老师摩西留互伊真好信心的模范。惊无要紧，勇敢爬起来，照主的话去做。
上帝要伫你的囝内顶面成就伊事业甲技术，互你知影伊永无离开你。所以有时啊嘛是安尼来经验，迄个真个活上帝。话咱虽讲有软弱时，倚靠主、求救主、找求主，互咱的软弱用咱的主变做光荣壮大的人生。主讲伊的恩典教也咱用，无得惊就爬起来向前行，因为靠主咱的确会得胜，靠主咱的确会得胜，咱同心来祈祷。主，我的上帝，阮感谢你，因为你搁一摆用你的话来激励阮的心。主啊，阮知阮有软弱，但是阮搁知影，阮有得胜的主耶稣。主，阮知影，伫阮刚强的时，阮勇敢的时，阮壮大的时，犹原袂得因为安尼来自高骄傲。阮更加需要主来做阮永永远远的祝福，做阮世世代代的福气。主，恳求你帮助阮，互阮用信心，用你的名来面对你所互阮的功课，面对阮的软弱，我靠你来得胜；面对阮的犹豫，我靠你来得胜；面对阮家己的惊吓，我靠你来得胜。主，恳求你，互你的名完全得胜伫阮的生命的中间，用你的话名充满阮，互阮带着信心甲勇气，勇敢来跟对着你，互阮亲像每一骹步，我要行出去黑暗，进入你的光明；每一骹步，我要行出生命甲技术，用阮生命的改变；每一骹步，我要看见阮家己的成长，用安尼来